木字旁显得稍微长一点点，但虽然它长，可是事实上右手边的那些部分并没有写到木字旁的最尾端，对吧？对，好，所以它看起来整个字还是没有上下没有很开哟，好，那这个木字旁看起来呀没有很粗，你看我是不是先点左边？对，好，往右边，事实上它笔毛有没有打转？没有，有啊，你轻轻的时候它转的就是最美的，啊，你用力的时候它就不听你的，所以它不能受你压迫哈。好，我是不是有起笔？好，这一笔轻松，你现在知道为什么要楷书的基础了，这就是楷书的点哈。好，这一笔贴了以后向右，好，贴向右，手慢慢拉高，好，拉高断掉，对不对？事实上你的手可以不要离开，这样完了以后贴，哦，好，这个口呢跟左边等齐，就是不要多出来，哦，那它这个口有一点斜斜的，对吧？哦，好，在这边提贴，好，你到这里，哦，稍微让它细一点，这里再按它才会有变化，好，这里极轻，好，按好，角度稍微上来一点，这边它没有跟下面那一横黏住，有看到我这边吧，哦，好，这个枝哈，我刚刚有听到玉秀在讲啊，说哦，这个隶书王比较轻松哈，对，现在这个枝呢，你们之前写那个枝一点一撇哦，很辛苦，那一左撇往左撇是更辛苦，对不对？哈，哦，那现在很简单哈，这个哈，哦，有点下去就好，哦，这个也是，好，就在它等高的位置下这一个，稍微小小做一下几笔哈，哦，你可以拉直线没关系，哦，好，这边这一笔可以断也可以上来，好，哦，好，你断了就从里面进去进里面哈，哦，两个快要接在一起，哦，好，刚我说了你上下距离不要拉太高，所以你这里不能下太下面，好，哦，我要离开了哈，哦，好，这个约我看一下哈，这个应该是日才对哦，哈，这个日不是约，所以啊很容易搞错哈，下次写约我再告诉你什么叫约哈，约它会有空隙，四方形会有空隙哈，好，我看一下哈，约略是在这边点住以后向左再过来，哦，好，这个上去提贴，哦，注意它，有时候它会小小向里面，啊，有时候就直直的，哦，好，这个进去贴平的贴，贴了以后下来，哦，这个注意，我在外面是不是？你也可以在里面，但是里面要点了以后贴，然后拉出来哦。好，各位。所以我这边稍微粗一点点，对不对？这样比较好哦，好，贴住以后，好，我来